好冷啊！好冷。本来以为只是背诗，来秦小雪，你不是想玩吗？车轮战呀！对，啊，好样的！收摊了，来回家了，老秦，走吧，不跟他玩了，不跟他玩了，水上乐园已经玩完了。队长，你湿的比泼水那个游戏还湿。走走，回家回家，咱不跟他玩。那个力道像什么一样？我，那刚刚那个水打到后脑勺，我以为谁给我一拳呢？可以啊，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